Leo 聊世纪，天天都不声音。大家好，我是 Leo。今天来看孟加拉人对上越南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先来看一下大约出生点位八点钟方向的蓝色玩家是尼可夫。那他选择的文明是孟加拉人哦。孟加拉人的特色呢是拥有三象之力哦。这个大象呢额外减伤哦很多哦，而且他有抗招降，还有这个派科技可以增加战象们的攻击速度啊，所以总共是有这个三种大象能力啊，所以我都把它称为三象之力。那孟加人的经济加成呢，是每升时代的时候，这个城镇东西每一个都会获得两个额外的村，所以到了城堡时代开了五个城镇中心，到了帝王时代直接给你十村哦，经济非常可怕。那孟加拉人呢，他比较悲剧的地方是没有骑士可以用，他只有轻骑兵可以打，但还好他的轻骑兵可以对战矛兵加额外两点的伤害，对于反战矛跟保护自己的象弓是有一套效果的。那孟加拉人的战车呢是比较厉害一点哦，可以变成马弓，也可以变成近战单位哦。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 NBL 选择的文明是越南人。越南人的特色呢是他的经济科技哦，是比较舒服一点的哦，只需要食物哦就可以研发这些经济科技，而且是两倍的研发速度哦。你只要把这个手推车点下去，经济直接起飞，而且只要一半时间哦，省下来的时间就可以多按村民，而且还不需要木材。整体来说，经济飙涨是很快的。那越南人呢，他的打法比较偏向于射箭场单位哦。不管是你要打帝王战矛、强弩、马弓，都是相当适合。骑兵路线的话，虽然有三级马铠，但是没有三弓，打起来会稍微有点虚弱的感觉。但是后期呢，也可以考虑转出精锐毛象夫，再点下银冠恰特拉伞，可以让大王下获得100滴血的加成，后期可以高达420滴血，比192游侠多了一倍哦。那越南人的后期呢，枪兵哦也是可以考虑的哦，枪兵也是相当舒服。那整体来说，越南人是比较适合步兵加上工兵的路线，骑兵路线是稍微能用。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的地图哦。那地图的部分的话是看起来还好，好没有很糟糕，只有这块附近比较偏正面，主金在上面，这里可以围上去应该没有问题，这边也可以围到底。那左边这个地方如果能下面直接拉到底防守的话就 OK 了。整体来说我觉得地图不算太差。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尼可夫这边。尼可夫这边地形哦，哎呦，这边也是一样的问题啊。但是他的主机呢是遗留在外的啊，这个在外面的话就有点难受了，这个要防守一定要围出来一点才行哦。那另外一个附近呢也是在野外的部分，而且旁边也没有任何资源。整体来说防守附近是尼可夫这边的重点啊。那目前的部分应该是没什么太大问题，正面可以稍微小围，那这边是他的主战场了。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封建时代会怎么打、啊、好，两边都没有偷织布，那都是一个正常开局的样子。那 NBL 这边要升到城堡时代的话应该是不会这么快，还是先打个封建。越南人打封建其实也不会套太差哦，他的经济加成来说的话还算过得蛮舒服的。好，那这边越南人要升级一下落马吗？先打落马，一农一牧，哇，马上研发好，这个速度有够快。 OK， 果然是打落马。那基本上不管现在是公国还是马国，一律都是肉马开都会比较适合。那当然你也是可以直接打弓弩，但是你弓弩的话出关时间比较慢一点，一定要搭配枪兵去防守。整体来说不管是弓兵文明还是骑兵文明，肉马开局都是比较适合一点的。好，尼可夫这边直接把家里给围好，超小围，然后直接弃黄金。好，那待会家里还要补个城墙吗？我怎么觉得他这样子围会有点炸裂啊？我以为他会这样子围出来，把这个主金给围起来啊，结果我们看起来这个围法是让对方 NBL 有机会可以疯狂骚扰的一个围法。然后 NBL 这边正面直接围死啊，好，右边这个洞要找个机会围一下，把落马全部派来这里。
那尼可夫其实并没有按落马，他连马厩都没下，是不是？啊、哦，有下落马 ，OK， 有下马厩，但是并没有去喷马啊。NBL 正在跟空气斗智斗勇，他一直觉得尼可夫一定是囤了一些落马啊，待会可能会从这边冲过来扁人啊，其实根本不会啊，根本不会，他连落马都没什么在按啊，准备要来直城升上去了啊，没想到两边前期打的是这么的安心吗？诶、欸，这边居然有两坨鱼群可以吃，诶、欸，诶、欸，好香，直接捞了400肉。哇，这400肉很赚啊，等于是快要多了一个果子的概念啊。这个有鱼就能捞，非常的好，能摸鱼就摸鱼啊，大家说对吧？啊，这个鱼我一定摸啊，先摸一下鱼。好，那现在马厩又补了一个 NBL 这边肉马损失了一只，还在硬抓村民，这会抓到头破血流吗？哦，好，肉马可能要死光了。长兵继续追，好，剩下一只长兵出道。好，尼可夫顺利城堡时代，这边应该是想要开三 TC 哦，资源量看起来并不是要暴兵路线。好，打个三 TC 转轻骑兵压制打法啊。好，越南人 NBL 这边要转工兵了吗？还是要转马弓的，越南人其实也很适合走马弓路线，所以封建时代打肉马，城堡时代打马弓就不用补马厩，看来是要走马弓了，品种都点下，然后不按马，十八九应该是走马弓。好，城堡时代上去，马弓赶快按，果然这里是马弓路线。那刚刚尼可夫的观察重点是看有没有插旗子、哦、如果有插旗子的话可能是打步工兵，没有插旗子的话那就可能是走马弓。好，原来如果你是走一般的弩兵路线的话，应该会把所有的工兵、哦、囤在这个射箭场里面，但如果没有囤就是走马弓的几率就会偏高了。好，但是已经知道对手在 3TC 开弩的 NBL 自己也补下 3TC，分数非常落后啊，已经落后了200多分啊，但是赶快开 TC， 分数就可以赶快追上了。好，但是由于孟加人的村民优势实在太猛，来到城堡时代已经领先了4村，然后再加上 3TC 的领先，村民数已经领先了15村啊，哇，这个村民数领先的有点夸张啊，这就是孟加人的经济优势啊。好，这里展出了一些僧侣，马弓继续追一下。好，落马只剩下两只，尼可夫连轻骑兵都不升级，好，选择要来走僧侣路线。那现在孟加拉人遇到越南人的打法还是比较偏向于工兵路线会比较适合，那如果只走这个纯工兵路线的话又很劣势，因为人家有帝王战矛。那孟加拉人呢，他是有战车单位的，马弓对射的话有血量优势，所以通常遇到越南人还是得转战车哦。他如果不转战车的话就会很难会有主动权，你的马弓虽然可以压制对手啊，但是对方帝王战矛有点强，所以自己呢一定要多按轻骑兵哦。那轻骑兵呢也有加两点伤害，到了后期打帝王战矛也是很好用，所以后期的组成呢很有可能是战车配肉马。孟加拉人呢也可以走这个大象工兵的，但大象工兵实在是机动性不怎么样啊，不怎么样，龙被帝王战矛追着打、啊、也是常有看到的事情了、啊、所以这边走战车的几率哦、啊、可以说是高达 87%， 不能再多了 啊一定就是这样子、啊、一定就是这样子，没有其他选项，如果有的话那他差不多要下去了、啊、差不多要下去了啊。好，战车直接近战模式砍起来，砍倒了两匹马弓啊，很舒服。好，那现在把所有的弩炮单位都拉过来，这里把兵，哎呦，拉走战车想要招回来，结果被低掉。NBL 果然点下了帝王战矛，但是尼可夫这边要来押宝了。
但在押宝之前 NBA 流行压了一根，这里已经把所有的村民看在眼里，僧侣在招降，先把肉马拉走，残血肉马有点难受。 OK， 看到你城堡拆在这个位置，稍微安心了一下。 NBA 流这边反制的相当快啊，石头先挖起来啊。那尼可夫这边战车配城堡的压制没有成功， NBA 流这边稍微松了一口气啊。好，经济分数现在是由尼可夫还是领先六只村民， NBL 小输点资源，但是战车这个伤害你们看啊，哇靠，这个扩散伤害近战直接砍光，好，有点麻烦。 NBL 遇到这个越南人的战车流，我的想法是直接补射箭场，战矛兵一直按就结束了啊，不是结束了，就能守得住了啊，所以不用太多需要花式的巧思啊，帝王战矛按出来，枪兵也按下去，然后后面补个藤甲工兵啊，或是藤甲配帝王战矛哦，也是可以考虑的范围，因为藤甲工兵也很 counter 战车啊，但是战车有近战模式，所以越南人的藤甲可能还要做拉打。好，那如果比较简单的方法还是出枪兵，但枪兵的话会被马攻克制，所以 NBL 这边要来开始斗智斗勇了，到底要怎么挡这个战车哦？以上有这些方法可以解，那尼可夫这边的想法哦，可能就会是走一个肉马配上轻骑兵，肉马配上战车啊，那后期再考虑整个三项之力的毛相夫啊，也是可以考虑的，只要他不出枪兵，我的毛相夫就能碾过去。好，皮可夫现在战车数量有点多咯，但是战车要升级的东西很多，现在工兵铠甲点上去了，但是伤害锻造技术还没有点，这边省资源很有可能是要来点三级射跟化学的关系，所以经济并不是那么的好。 NBL 这边则是在家里的主金的部分又补了一根城堡，不然这个主金快要守不住了，那现在附近也被控住的情况下， NBL 有点难受，好，只能靠这一坨黄金过生活了。帝王时代还有五秒钟 ，NBL 升级上去了。好，帝王战矛要不要先升？有点贵哦，帝王战矛好像450斤吧，印象中啊，还是先点个三级色化学。OK， 三级色化学先点。好，帝王战矛不便宜哦，是300斤哦，不是450斤啊，记错了，我不知道记成怎么去了啊。帝王战矛300斤，300肉。也是跟一个三级色化学差不多。好，哦，这边来了，战矛兵一发一支战车，但是切近战模式来了，想要砍，砍爆了一台巨型车机，但是有点扛不太住战矛兵的伤害。哇，这个伤害有点狂啊！好，这个时机很适合点帝王战矛 ，NBL 要来升级了吗？升级帝王战矛吧。好，僧侣没有办法砍死所有，只剩下一只活了下来，结果没有马上移动，丢到了一发，第二发，第三发，还好孟加人僧侣天生自带三防防护力，但是还是被战矛兵给丢死了。好，那现在越南人帝王战矛出关，尼可夫点下了马凯，该转肉马了。那这边转肉马的话，田要多一点，至少来到40-50片田啊，才会比较能稳定出轻骑兵。那孟加人的战车是吃木头跟黄金哦，所以这个食物也要稍微拉一下。现在是太多人在挖黄金了，黄金是有点多了，但黄金我觉得是永远不嫌多就是了，所以这边就算再怎么多哦，也不会超到哪里去啊。好 ，NBL 顺利拆除了这根城堡，现在自己的主金跟副金都可以重新开采啊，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问题是待会过来的轻骑兵要怎么应对呢？只靠帝王战矛会有未来吗？啊，一切都是未知数。那最好的办法还是转个枪兵，或者是转个藤甲弓，进行更好的压制，会比较好一点。但是 NBL 这边的想法是，我要全出工程器，工程师也点下了4台巨头跟2台火炮，所有的资源都投入工程器的路线身上。哇，那尼可夫这边是选择了走派科技，增加一下战车的攻击速度。OK， 三项之力的其中一项已经来了，
那轻骑兵也升级好，现在伤害跟三级马凯是一大问题。没有三级马凯，基本上是坦不住帝王战矛的伤害哦。帝王战矛伤害一共是八点啊，那如果你轻骑兵的话，总共是最多六点的防御率啊，打一下还有两滴血哦。啊，但是没有三级马凯，被集火一下还是可以秒杀这个轻骑兵。有点难受 ，NBL 帝王战矛卡在了这个城门，结果上面吴三桂帮忙开门，请君入瓮，吐了。吴三桂这波开门开得很好，直接战车往前压制，战车一台一台的，把这个巨型投石机全部拿下。但是这一坨帝王战矛也击杀掉了非常多的战车，这一波尼可夫送光战车，才点下精锐，你是不是搞错了顺序了？哇，这一波，我可能觉得会波倒。但是尼可夫这一波也不亏哦，这里至少赚了1000金油哦，所以两边都是互相有往来往啊、哦。但是看起来尼可夫这边是更加亏一点的啊、哦。好 ，NBL 这边点下了纸币技术，纸币技术点下了之后，待会就可以从伐木啊获得黄金，有这个黄金树之称，越南人啊、哦，这个艾尔登法环黄金树哦，开挖啊。把这个黄金树伐一伐就会获得黄金、哦、也是很香。好，有黄金树了，现在黄金可以慢慢跳。那通常呢，只要在前面又捡到几个圣物、哦、越南人的经济就会很好。但看起来圣物都是在孟加拉人的家里啊。好，四个圣物有点多。好，战车赶快重新造，黄金果然有点爆过头了，48个人挖黄金。确实把金都控了下来，但基础资源似乎不支持这样的做法啊！50个人伐木，30个人食物啊，现在资源有点炸裂。好，这一波战车压进来，好伤好伤。好，直接砍爆帝王战矛，帝王战矛。有点难受，被迫往后拉，战车还在继续砍，砍掉了一台，两台巨头，第三台有机会吗？我靠，这个轻骑兵开始有点伤害咯。哦，那个输出好猛，但是有藤甲弓，遇到藤甲弓轻骑兵就没皮条了。哇，果然还是要搭配藤甲弓配帝王战矛，打这个孟加拉人的组合搭配会更加适合。好，那其实枪兵路线可以考虑，但是藤甲弓会有更多的主动权啊，来，咱就可以疯狂射射啊，甚至连近战的战车也可以用藤甲搞定了。好，现在这一波打完之后，孟加拉人有点炸裂，经济有点打不赢，也不能用远程部队去打啊。这里切马弓的话，藤甲弓打不赢，战矛也打不赢，所以只能切近战。但近战现在三弓也还没有好。所以这一点有点难受。好，帝王战矛再拉回来，藤甲弓也拉回家里。藤甲弓现在有精锐版本，7+4，11点的伤害值啊！哇靠，现在精锐战车远防来到了7点喽，也是精锐版本啊。所以这个在射战车，感觉就像在射游侠一样啊。但是游侠180滴血，但战车只有135。以近战能力来说，孟加人坦度是绝对不够的，但是只要能贴到包夹起来，那个伤害是可能是比游侠还要可怕的、哦、因为现在的孟加人有这个扩散伤害的效果，只要能包起来打，孟加人就舒服了。好，这一波战车再过来，尼可夫这边农田还是只有25片田，其实肉一直都是很不够的状态啊。好，藤甲弓现在过来继续拉扯，结果帝王战矛不控，直接被战车加肉马砍光。好，看来受不了，还是得转枪兵哦。人家一直切近战打啊，这样战矛兵跟藤甲弓就会不是那么的吃香。好，看来 NBL 很知道自己缺的是前排部队。好，战车有来有往。这时候台底下大圣佛教哈，啊是大乘佛教的还是大圣佛教的？我不管念哪一个，都会有人纠正我。有些人说这个是大圣，有些人说是大乘，那就是大圣吧啊。好，现在孟加人底下一井挖金挖石，
好，39只藤甲弓，地龙战矛往上丢。要小心火炮，没得绕干，完蛋，跟地龙战矛一起回去。结果不追了吗？看到藤甲弓决定还是算了吧，放那个火炮一毛。那现在孟加拉人直接按了非常多的战车在防守啊。好，下面有几只的地龙战矛也在骚扰，战车这边也是。好，手撕战车，这个战车好像是被吸引到了吗？好像有点脑冲，果然是被吸引过去的，战车有点在送。这波送完 ，MBL 优势其实蛮大，而且枪兵已经登场了。有枪兵的话就十拿九稳。好，但枪兵现在数量还不是够多。现在遇到马弓，现在转型了。OK， 战车转马弓，然后又开始往近战开始往前敲。战车的伤害很高，但是 MBL 这边帝王战矛加上藤甲弓的伤害也是很猛。但是还是想要保住后面这一坨藤甲。好，这波打完 NBL 有点难受，但是越来越难受的可能是尼可夫，因为黄金已经快要用完了，游戏时间已经来到48分钟，剩下两个人在挖金矿了，其他自家的领地内的黄金也用干了。NBL 这边其实也是快要一样的情况，只剩下这个主金了，能够继续开采黄金。那现在转出枪兵就会显得很重要，但现在三级的步兵铠甲 NBL 也点不太下，两边交换结果看起来 NBL 是算是优势的那一方了哈。尼可夫这边呢，可能再打个几波就没有战车了啊，没有战车就变成进入垃圾兵大战情况。那孟加拉人的垃圾兵就是没那么强，所以只要 NBL 再坚持下去，再换掉更多的战车，应该就没问题了啊。好，战车这边努力按。那现在看一下市场价格，哎呦，现在肉还可以卖这么多钱呢，100肉换57块黄金。但是两边并没什么种田。好，尼可夫中点下到了40片田，终于想通了啊，这个田要多一点。好，战车直接用枪兵给拖光。这一波火炮过来，巨型投石机并没有带。好，战车从上面多线进攻，这里补了一个城镇中心，补这个 TC 是什么意思呢？你还想要农吗？游戏时间已经来到了51分钟 ，NBL 村民数其实是落后的哦，只有80几村，被抓的村民数很多啊，那真的是要补村民才行。好，来看一下这一波，这面的火炮被抓光。藤甲弓这边高打第一，加上帝王战矛伤害打得有点难受，这面进攻的战车直接想要把所有的弹给碾过去，但有机会吗？感觉没有。高地的藤甲弓兵伤害实在是太高，直接射穿尼可夫的所有战车，地上一大堆的战车死成一排。哇，这一波的防线 NBL 用得很好，高打低藤甲再加上枪兵的防守，直接射穿了所有的战车。那现在尼可夫把这些战车全部损失掉之后，还要再继续打的话，就势必一定要靠买卖获取黄金了。黄金已经来到了极限。好，藤甲弓往前，我给抓一下村民，4个生物被打喷。好，重新补了一个修道院，要赶快按僧侣吗？好，下方的两栋城堡进攻来了，孟加拉人终于想通了，我也来转战矛兵好了啊。但是对打战矛的情况下，越南人又有优势，所以只要一进入到垃圾兵大战之后 ，NBL 的胜率就会越来越高。好，结果这边想要硬点巨头，结果没点死，反而让藤甲弓兵损失了几只。哇，这一波藤甲弓有点小亏。NBL 现在还在慢慢憋一下经济，经济现在不是很好，再多按一些村民吧。啊，那尼可夫可是在上面一直用战车去骚扰这片牧区。哇，这个骚扰确实有点难打，一直村民数在下降，难道要投降的是 NBL 吗？
好，战车又砍爆了这边的伐木工，现在伐木工所剩无几，寿命数不到80村，反而是对手的一半了啊。好，差十几村而已。好，现在藤甲工继续往前，巨型投石机拆掉了一个建筑物，这个城堡也要拿下了。好，两台巨头，好，再丢一下。OK， 一比一，再一发。那 NBL 六王技术已经点下，马就要射穿。哎呦，回头点僧侣，哎呀。现在尼克夫经济来到了极限 ，NBL 这边其实也是哦，但是他的军力部队有够大坨啊，超级大坨，至少是130的单位啊，34只帝王战矛，56只藤甲，29只的枪兵，这是最后一波了吗？轻骑兵配战车，还有战矛兵，好，谁躺在前面很重要。躺在前面的是帝王战矛，轻骑兵上来想要一顿输出 ，NBL 在后面藤甲工非常舒服，直接高打低射穿了战车跟肉马的防线，尼可夫直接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 NBL 拿下比赛胜利。哇 ，NBL 这边只剩下69村啊，都觉得他的村民数低到好像快要投降了，结果是125村的尼可夫选择了投降，啊，没有办法，这一坨主力打不赢。那就意味着 NBL 的雪球会越滚越大了，而且自己后期又没有黄金，是生物也没有办法及时捡回去，雪上加上的情况，即使刚刚骚扰到非常多的村民，但是依旧还是有点难挡这一波的攻势啊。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请记得订阅，我们下次见喽，各位拜拜。